按起来太贵了，我操！也还好吧，真的不贵，真的不贵。你这一罐，一罐应该几十块钱吧？这一罐这么大一罐才几十块？对啊100左右。100左右的。啊，然后。 用的多的话，可能还那个。它可是联动的吧？就是我这里启动了，它才推的。要做到自。